人类历史上曾发生过的三次诡异的灾难，至今仍无法进行科学解释。这就是被一起并列为世界三大自然之谜的印度死丘事件。天启大爆炸又称王工厂大爆炸、通古斯大爆炸，这三起诡异的事件有一个令人惊异的共同点，事发的时候都产生过威力巨大的核爆。人类历史上就发生过许多诡异的事情，好奇的人们都想知道这些事情背后的原因。虽然有科学家、生物学家、历史学家的介入，但是仍无法对其进行合理的解释，或者存在诸多说法，并没有一个定论。对于这些，我们习惯称之为未解之谜。但实际上，人类自己引以为傲的认知，就整个自然界而言，仅仅是九牛一毛而已。还在有数不清的领域是人类以目前的科学技术所无法探索的。天启大爆炸1626年，也就是天启六年，明朝首都北京发生了一起神秘的事件，被称为古今未有之变。卓中志、明实录、熹宗实录、国阙都能找到关于这起事件的记载。是什么样的事情让当时的古人称之为古今未有之变呢？天启六年五月初六的巳时，换算成我们熟悉的纪年法是1626年五月三十日的早上九点。此时的朝代是明朝，首都北京街道上车水马龙，熙熙攘攘。突然位于北京城内西南角的王工厂发生了爆炸。王工厂是明朝官方的兵工厂，也被称为火药局，就是专门制作和储存火药的地方。这次事件的爆炸范围半径大约760米，面积达到了2.23平方千米，直接导致超过20000人的死伤。前面说到，这个地方是兵工厂，制造和储藏火药的地方。那肯定有人说，这不是废话吗？肯定是因为王工厂炸药制造或储藏不当引起的爆炸。如果事情真的那么简单，怎么会被称之为世界三大自然之谜呢？传闻在爆炸之前就出现了异象，地安门的守卫突然听到了类似音乐的声音，先是粗乐，接着是细乐，循环了三次。如此灵异，让身为战士的守卫都为之心惊胆战。仔细一听，音乐是从地安门火神庙那个方向传出来的。一位胆大的守卫想要去火神庙一探究竟，推开殿门却被吓得脚软。一个通红的球状不明物体从火神殿腾空而起，火神殿出现了剧烈的晃动，瓦砾和灰尘都被晃动下来了。一堆人以为是迁怒了火神，连忙跪地祷告。任凭这些人怎么哭喊着向火神祷告，结果都是徒劳的。突然，城内西南方面传来一声巨响，顿时间天空像是被撕裂了一样，天空中的云不规律地乱飞，并腾起一朵巨大的类似灵芝形状的黑云。虽然是早上，但是瞬间变得天昏地暗，天崩地裂。从东边的阜成门到北边的刑部街发生了可怕的现象，这个范围内的木头、石头、人体的碎片和家禽的尸首被卷到空中，然后又如同下雨一般密密麻麻地砸向地面。这次爆炸让无数房屋顷刻间被夷为平地，超过20000人因为爆炸而成为粉末。位于石驸马街一个重达5000斤的石狮子更是飞出了顺城门外面。这次爆炸中还出现许多诡异的事情，有的人在爆炸之后瞬间消失了，也有可能是被炸成粉末了。很多死者或者受伤的人顷刻间身上的衣物消失了，西面的山上的树梢上挂满了衣物、器皿、首饰。还有的人爆炸前在一个地方，爆炸发生后却出现在了另一个地方，像是被瞬移了一样。关于这场怪异的大爆炸，能够在一些史料中找到相应的记载。明宫史中曾记载，天启六年五月初六辰时，忽大震一声，裂于急停，凡死者肢体多不全，不论男女，尽皆落体，为死者一皆振翅其衣冒烟。
明朝官方报纸《天变地超》记载，大木飞至密云，使驸马大街5000斤大石狮子飞出顺城门外长安街一带，时从空中堕人头，或眉毛，或鼻，或脸，一额纷纷而下。爆炸发生后，致使北京城内乱成了一锅粥，大街小巷遍布哀嚎，就算是朝廷内也弄得人心惶惶。加上当时的历史背景，东林党、阉党等等，有人认为这是佞臣贼子、宦官横行、朝廷败落招来了天谴。然而这些都只是唯心主义罢了，正所谓因果关系，这场爆炸必定有其原因在其中。时至今日，仍有科学家、史学家在研究这次诡异爆炸的原因。地震说法，从关于这次爆炸的史料记载中，的确有剧烈晃动、天崩地裂的记载，但是这种说法是站不住脚的。地震不会导致出现灵芝形状的黑云，且更不会导致人们身上的衣服消失。陨石坠落说法和摩亨佐达罗城一样，现场并没有发现陨石坑，且找不到关于陨石坠落的任何记载。龙卷风说法，这种说法倒是能与衣服跑到西边山上的树梢上挂着有一丝沾边，可是无法解释爆炸。火药爆炸说法，这种说法看起来似乎非常的合理，毕竟爆炸中心的王工厂就是兵工厂，制造和储存火药。虽然当时的王工厂内确实储存着数量巨大的火药，但是根据估算，这次爆炸的威力相当于1到2万吨的 TNT， 以当时的火药纯度是很难达到这样的威力，并且就算是火药爆炸，又怎么解释人身上的衣服消失呢？关于这次爆炸，目前还没有科学定论。印度死丘时间，这里所说的印度并不是今天的印度，而是指古印度，那个曾经和古埃及、古希腊、古巴比伦、古中国并称五大文明发源地的国家，其地域范围包括了如今的印度、巴基斯坦等国家。1922年某一天，印度的考古学家拉杰班和其他一些考古学家正在勘探公元2世纪的一座佛塔，在佛塔下面发现了印有特殊符号的石块。身为考古学家的他们第一时间就想到，石块上的图案绝不简单，也许代表着某种含义，但现场的考古学家无意能够明白图案的含义，于是他们便把刻有图案的石块带回去仔细研究。他们查阅了大量的资料，惊奇地发现，这块石块上的印着的并不是图案，而是文字。关于这种文字的记载几乎没有，也就是说，这种文字后来失传了。佛塔下发现了远古文字，这让他们非常的兴奋，于是他们决定再继续挖掘，看是否能有更多的收获。果不其然，随着一点点的挖掘，竟然在佛塔下面发现了一座古城。随着古城露出真实面目，现场的考古学家们都惊呆了。这座古城的规模非常的庞大，占地面积达到了8平方公里。整个城市的规划非常的规整，呈四方形状。城市内发现一条宽阔的道路贯穿南北，此外每间隔数米就有一条类似街道的路与那条贯穿南北方向的路垂直相交，整座城市看上去非常像一张棋盘。城市里的房屋使用砖块堆砌，且具有非常精细的程度。除了单间房屋外，多数房屋内拥有6到10个隔间，并且还拥有院落。此外，考古学家还发现，这座青铜时期建造的城市居然已经拥有了比较完善的供水和排水系统，这绝对是遥遥领先同时期的其他文明的。在城市的房屋内几乎都能找到专门用于沐浴的空间，甚至很多房屋内还建造了厕所。城市内发现了一个位于城市中心位置用砖砌成的水池，这样的建造工艺让考古学家不理解以当时的技术是如何实现的。考古学家在遗迹里面发现了雕像、人形陶俑，制造工艺堪称精妙绝伦。提到印度，
不论是如今的印度还是古印度，就不得不提到恒河。这条发源于喜马拉雅山南部，最终注入孟加拉湾的河流。这条长约2525千米的河流，流域宽阔且流速缓慢，是农业灌溉理想的水源。从人类文明来看，很多文明都是发源于河流附近。在恒河的冲击作用下，这里形成了辽阔的冲积平原，古印度的人民就在恒河附近安顿下来，并且之后几乎世世代代都生活在这里。随着农业的不断发展，产出的粮食已经远远超过了这里人民生存所需的粮食，剩余的粮食一部分储存到了国库之中，剩下的就可以用于交易。交易为这里的人民带来了财富，国家的经济实力得到了增强。国家经济实力的增强带来了工业、制造业等方面的发展。根据马斯洛的需求理论，生存需要位于人类需求金字塔的最下层。这里勤劳的人民通过农业的发展，已经远远满足了生存需要这个最基本的需求，于是便开始了更高层次的需求追求，也就是精神需要、自我认知需要。公元前3000到公元前2000年，这里的文明出现了高度的发展。这个时期，这里的人民群居在一起生活，并且居住的地方有了明显的功能划分，也就是说，这个时期这里的人民已经开始了城市文化。一般情况下，高度发达和繁荣的城市会随着文明的不断进步而被继承下来，但是也有一些古代时期高度文明的城市因为各种各样的原因而走向了毁灭，例如遭遇严重的自然灾害、遭遇战争、遭遇瘟疫。而以这个遗迹的整体布局、发现的房屋建筑、工艺品等等，可以推断出当时的商业、农业、加工业已经极具规模了。除此之外，其文化程度也超乎同时代的其他文明。然而，这个在当时已经处于高度发达和文明的城市却惨遭毁灭，以至于关于他们的记载微乎甚微。至于这座城市为什么会被毁灭，引起了科学家们的兴趣。在挖掘的过程中，科学家还发现了更为诡异的东西。从现场的遗迹发现，这座城市曾经遭遇燃烧，从残迹推断，燃烧的温度非常的高，并且现场的情况来看，十分像是经历了某种剧烈的爆炸。且在城市中，到处是当时居住在这座城市里面人的骸骨，这些骸骨还保持着死前的状态，可以推断，这些人是瞬间死亡的。是什么原因导致了这座城市里面的人一瞬间全部死亡，城市成为一片废墟呢？科学家们把这个遗迹称之为摩亨佐达罗，意思是死亡的山丘。科学家们对摩亨佐达罗城有几种猜测。战争说法，青铜时期战争是比较常见的，为了争夺领土资源而爆发战争，导致城市被毁灭，这种情况是比较常见的。但是这种说法显然是不成立的，战争的爆发，居住在这里的人势必会选择逃难，就算是被围困之后破城而惨遭屠城，但是无法解释剧烈的爆炸，因为以当时是无法制造出威力如此巨大的炸药的，并且现场的骸骨也丝毫不像是处于战争之中。瘟疫说法，青铜时期人类对于瘟疫是几乎束手无策的，这个时期瘟疫确实夺走了不少人的生命，人类历史中也确实有因为瘟疫导致城市荒废的情况。但这种说法和摩亨佐达罗城毫不沾边，如果感染瘟疫需要经历从感染发病到死亡的过程，并不会立刻导致死亡，所以与现场的情况不相符合。陨石坠落说法，既然现场有燃烧和爆炸的痕迹，居民又瞬间死亡，会不会是因为摩亨佐达罗城被坠落的陨石击中了呢？答案也是否定的。如果是陨石击中，剧烈的冲击力会导致地面出现巨大的坑，但是现在并没有发现这样的陨石坑。后来科学家提出了一种解释，有可能是地球电磁场和宇宙射线导致的。
这两种因素的作用下，形成了一种类似核爆的现象，导致大街小巷的人顷刻间死亡，城市也遭受毁灭性打击。古印度中一篇长篇的叙事史诗，名字是《摩诃婆罗多》，里面很隐晦地提到了一种景象：天雷无烟大火惊天动地的爆炸，甚至还有一种非常惨烈的现场，河水顷刻间如同煮沸的汤，河水里的鱼顷刻间被煮熟。摩诃婆罗多这和核爆后的现象很相似，与科学家的解释也有一定的吻合，但截至目前，这种解释并没有得到权威的证实。关于摩亨佐达罗城的事情仍然是一个未解之谜。通古斯大爆炸，这是发生在1908年6月30日早上7点的事件，事发地是位于俄罗斯西伯利亚通古斯河附近。早上7点1刻左右，突然一阵狂风袭来，空中响起一种奇怪的声音，一个巨大的球状不明物体高速划过天空。几分钟之后，一道刺眼的强光从地平线的位置射出来，像是初升太阳的光芒，但是亮度远比日出时的太阳耀眼得多。紧接着是一声撼动大地的巨响，硕大无比的蘑菇云腾空而起，蘑菇云下放的光亮越来越耀眼，爆炸产生的巨大冲击波很快席卷了这片土地，森林被瞬间夷为平地，动物被烤成了焦炭，远在70公里之外的人被迎面而来的热浪灼伤。这场爆炸几乎所有欧亚大陆的地震监测点都感知到了震动，甚至美国的居民也感觉了明显的震感。英国伦敦受这次爆炸影响几乎全境断电。除了惊人的爆炸威力之外，还有一些离奇的事情发生。爆炸发生后几天时间里，西伯利亚是没有夜晚的，天空出现白昼情况，而亚洲与欧洲部分地区的夜空变成了暗红色，景象十分怪异。因为当时俄罗斯处于沙皇统治之下，政局震荡，因此并没有立即对这个事件进行调查。多年后，科学家才来到这个地方进行调查。爆炸导致2000平方公里的树木被摧毁，堆到了超过8000万棵树，现场留下了一个直径50米的圆形坑洞。现场的泥土中发现了钴、镍、铜、铱、锗等金属。爆炸后存活下来的树木竟然生长速度加倍。根据估算，这次爆炸的威力相当于2000万吨 TNT 炸药，比二战时期在广岛上空引爆的原子弹威力大上千倍。关于这次爆炸，科学家们提出了几种猜想：陨石撞击说法和现场留下的最大坑洞已经产生的爆炸冲击力有一定相似，但是一些科学家多次前往爆炸中心地区，并没有找到陨石碎片。外星人说法：随着时间的推移和人类科学技术的不断发展，1945年8月6日，美军在日本广岛投下一枚原子弹，并在上空进行引爆。爆炸的威力让人为之震惊，爆炸当时的情况和爆炸之后的情况让科学家想起了通古斯大爆炸。但是通古斯大爆炸是1908年，那时候是没有原子弹的，因此有科学家猜想是一艘外星人的飞船途经此处最终坠毁导致的大爆炸。这种猜想更难以得到证实，至少截至目前还没有有力的证据证明地球外还存在着其他的文明。时至今日，科学家们仍然无法对印度死丘事件、天启大爆炸、通古斯大爆炸进行解释。也许将来随着人类科技的飞速发展，谜底也终将揭开。